吗？嗯，真有对象是第一显男性，第二要有眼睛鼻子嘴巴，第三只要是个人就行了。坐轮椅可以吗？坐轮椅真的不行。还有刚不是说可以啊？刚不是说可以吗？只要是男的。男的要能走路，要眼睛、鼻子、嘴巴，身心健康。OK， 好，欢迎你们来。几岁的？几岁？年龄不限。那我从零岁到100岁都可以哦。欢迎你访问他。兴趣是？近一点，近一点。兴趣是什么？我的兴趣是打麻将。唱歌烂了，还有去公园跳舞，还有看电视，然后宅，就这样。那我们那你的那个主打歌是什么？我主打歌是三人行。唱一段，唱一段，唱一段，唱一段。快点啊！唱一段。三人行，我包起的音我有点忘记了，前面是什么？哎，我忘记了。不行啊，这里好了，舞女啦，舞女啦，快点。要不然别人跳。不要。好，才征婚的。征婚的。那我问你下一个问题啊，那请问你平常运动是哪些？运动吗？对。就是在公园跳舞。结婚你需要工作吗？你说谁？对啊，你未来需要工作吗？你希望？我希望可以当贵妇，贵的贵妇这样子，贵的很好。没有啦，不好意思，我希望我可以当个家庭主妇，然后在家里就是打扫啊。所以你老公可以抽烟、吃槟榔、喝酒吗？基本上只要给我钱就好。没有，没有啊，抽烟哦，不要在我面前抽，吃槟榔哦，不要在我面前吃，喝酒，我可以陪他一起喝。麦克要爬你喝了。那他可以在小孩子面前抽烟吃槟榔吗？小孩子不行，如果这样的话，我怕我小孩学起来。对。如果小朋友有天说爸爸说曾经在抽烟，那你要怎么回答？就说那个是假的，那是玩具的。